2026年8月1日，由肖战、周依然、彭昱畅领衔主演，蓝小龙编剧，孔笙执导，侯洪亮担任总制片人的网络故事片《墨的弦》正式上线。作为电影德贤紧制的官方衍生作品，《墨德弦》并不是简单的对原作进行剪辑延伸，而是在原有故事基础上进行了更加完整和细腻的再创作。全片共3集，总时长超过160分钟，并一次性放出，为观众带来了更加连贯的大屏观看体验。相比传统战争题材作品，《墨德弦》没有把重点放在宏大的战场叙事，而是选择从普通人的视角切入，让观众看到战争背景下那些没有英雄光环、没有强大力量，却依然努力守护生活的人。这也成为《墨德弦》最特别的地方。它讲述的不是一个天生无畏的英雄，而是一群在乱世中被迫成长，最终选择站出来的普通人。提到抗战题材，很多观众首先想到的是激烈战斗、英雄人物以及宏大的历史场面，但《墨德弦》选择了一条不同的道路。故事将镜头聚焦在歌止镇，一个战火影响下的小地方。这里没有庞大的军队，也没有决定历史走向的大人物，有的只是为了生存努力挣扎的百姓。主人公墨德弦并不是传统意义上的战士，他只是一个拥有手艺的普通匠人。他熟悉的是工具、零件和机械，而不是枪炮与战场。他最大的愿望并不是建立功勋，而是在混乱年代保护家人，拥有一个能够安稳生活的地方。在逃难过程中，他经历了恐惧、失去和无助。来到小镇之后，他每天修理家具，准备生活用品，照顾家人，希望通过自己的双手维持平静。然而，战争并不会因为普通人的愿望而停止。墨德弦通过灶台上的烟火、邻里之间的交流、修补生活用品等细节，让观众感受到战争真正带来的影响。战争并不只是发生在战场上，它也进入了普通人的生活，让原本简单的幸福变得遥不可及。对于墨德弦以及小镇居民来说，他们追求的并不是荣耀，而是一份最普通的生活。但当家园受到威胁，当身边的人受到伤害，他们最终明白，有些时候守护和平需要付出勇气。墨德弦最具有创新性的地方之一，就是他没有塑造一个传统意义上的完美英雄，而是选择让2个拥有缺陷的人物共同面对时代困境。墨德弦是一名匠人，他最大的能力不是战斗，而是制造和修理。他一生与工具打交道，对机械结构有着普通人无法相比的理解。但在战争环境中，这种能力看似微不足道，却成为改变命运的重要力量。与此同时，萧衍这个角色也打破了观众对于战争片中士兵形象的固有印象。他虽然拥有军人的身份，却经历过战争带来的痛苦和打击。他害怕死亡，也曾经想逃避现实。这样的设定让人物更加接近真实。战争中的人并不是只有勇敢和牺牲，也有恐惧、犹豫和挣扎。真正能够打动观众的，往往不是角色从一开始就无所畏惧，而是看到他们如何在恐惧中重新寻找自己的价值。墨德弦和萧衍，一个不会打仗，一个失去了战斗信念，2个人看似完全不同，却因为共同面对危机而产生联系。影片中的武器设定也进一步强化了这种反差感。面对装备精良的敌军，他们拥有的只是一门老旧的苏罗通炮。这种力量差距让整个故事从一开始就充满紧张感。如果依靠传统战争逻辑，这场战斗几乎没有胜算。但墨德弦展现的并不是简单的力量对抗，而是智慧、技术和意志之间的较量。墨德弦利用自己的手艺检查设备、修复零件、改良火炮。在这个过程中，观众看到的不只是修理一件武器，而是看到一个普通人在危机中发挥自己的价值。这也是影片最特别的地方，
它证明普通人的能力同样可以成为守护家园的力量。不是每个人都能成为冲锋陷阵的战士，但每个人都可能在关键时刻贡献自己的力量。这种以弱胜强的故事设定，并不是为了制造简单的爽感，而是在告诉观众，真正支撑一个群体走过困难的，往往不是单一的强者，而是每一个人的坚持和努力。因此，莫德贤呈现的不只是战争，更是一场关于普通人如何找到自身价值的成长故事。莫德贤最震撼观众情绪的部分，并不是战争场面的规模，而是人物从普通人到守护者的心理变化。影片开始时，歌止镇的人们并没有想成为英雄，他们害怕战争，也希望远离危险。对于生活在乱世中的普通百姓来说，保护自己、保护家人，本就是最自然的选择。他们没有强大的武器，没有专业训练，更没有改变时代的能力。他们唯一拥有的是对生活的渴望。然而，当危险真正来到身边，当敌人的威胁已经无法逃避，他们终于意识到，有些东西必须有人守护。这也是莫德贤最动人的情感转折。莫德贤曾经只想带着家人寻找安稳生活，但当家园受到威胁时，他选择站出来。这个变化并不是突然发生的英雄觉醒，而是在一次次经历之后逐渐形成的责任感。他依然会害怕，也依然只是一个普通人，但他明白，如果所有人都选择退后，那么最后失去的将不仅是土地，更是自己珍惜的一切。影片对于小人物反抗的描写也避免了过度夸张，他们没有超级能力，也没有不可战胜的力量，他们手中的可能只是普通工具、简单农具，甚至是一颗不愿屈服的心。正因为如此，这种抵抗才更加真实。真正的勇敢从来不是没有恐惧，而是在恐惧存在的时候，依然选择承担责任。莫德贤通过这些普通人的选择，让家国情怀变得更加具体。家国并不是遥远的概念，它可能就是一间房子、一群邻居、一顿热饭，或者是想让下一代继续生活下去的愿望。当这些最普通的东西受到威胁时，普通人也会爆发出令人震撼的力量。这也是影片能够触动观众的重要原因。它让我们看到，历史不仅由伟大人物书写，也由无数默默坚持的小人物共同创造。他们没有留下响亮的名字，却用自己的选择证明，在关键时刻，每一个普通人都可能成为守护家园的重要力量。除了故事和人物，莫德贤在制作方面同样展现出了较高的完成度。为了还原上世纪40年代的时代环境，剧组在场景和道具方面投入大量精力。影片中的小镇、民居、道路、农田以及生活用品都尽可能贴近历史环境，从破旧的木门到农村灶台，再到街道上的生活痕迹，每一个细节都在帮助观众进入那个特殊年代。尤其是剧中的机械装备和火炮道具也进行了细致设计。这些并不是简单依靠后期特效完成，而是通过真实结构还原，让人物维修、改造设备的过程更加可信。这种对于细节的重视，让莫德贤不仅是一部战争故事，也成为一幅关于那个时代普通人生存状态的画卷。在演员表现方面，肖战饰演的莫德贤成为观众关注的重点。这个角色并不是传统意义上的强者，他有犹豫，有害怕，也有普通人的软弱。但正是在一次次选择中，他逐渐完成成长。周依然和彭昱畅等演员也通过细腻的表演，让角色之间的关系更加真实。他们共同呈现出的不只是战争中的冲突，更是普通人在困境中互相支持、共同坚持的情感力量。莫德贤真正想表达的，并不是一个人如何成为英雄，而是一群普通人在时代洪流中如何守护自己珍视的一切。莫德贤用不同的角度重新讲述战争故事，他没有只展现战场上的胜负，而是关注那些被历史洪流影响的普通人。
他们曾经害怕，也曾经